坐这儿吧。艾哥，艾哥，咦，小弟你来了。艾哥，我来看一下你那个厨房修好了没有？我那个厨房快要修完了。小弟，你怎么收了这么多啊？不多呀，才20斤而已啊。别站着了，去屋里面坐。小弟，你看这个就是我的厨房。可以啊，艾哥，还挺有创意的嘛。看你收了这么多，你参观一下，我去抓自己给你补补。哎，艾哥，不用那么麻烦，我请客呀。咦，这不是经常骗我哥挖地那个吗？来我家做什么啊？有你什么事啊？小弟，不要跟他计较，来都来了，你还带什么东西嘛？什么东西啊？狗都不吃的。咦，艾哥，你这个弟弟比小可还厉害。别管他，别管他，走，我们做饭吃去。简单爱你心所爱，世界也变得大了起来，所有花都为你开，所有景物也为了你安排，我们是如此的不同，看遍前世就已经深爱过，讲好了这一辈子再不曾相逢。老戴，开饭喽！怎么吃饭都不喊我一声？你不是说狗都不吃吗？你们这是发生什么事了？小弟，你别理他，你的鱼这么好吃，你多吃点。这鱼还挺好吃的。小弟，以后要多上来玩啊。